新北市永和区有一间咖喱店有提供代用餐，最近有一名身障二宝爸来到店里，只客气的拿了2份给孩子，老板却暖心的给出了3份餐，让爸爸也能吃饱。事件在网络上曝光之后，歌手张惠看见了，是暖心给出1万元红包，希望能帮助更多人。姜黄饭压素成型，再卷上金色欧姆蛋，最后淋上浓稠的咖喱酱，一碗咖喱饭大功告成，背后更充满爱心。没有早餐，所以因为就在保温箱，因为氧气浓度过高，所以看不见。我们会不知道什么时候绿灯，什么时候红灯。老板先带我过马路，写说他小孩子没得吃啊，所以我就觉得舍不得，然后就给他3份餐点。看到有困难的家庭，实在是于心不忍。店内长期以来供应代用餐，一天患有口腔癌和听声障的双宝爸前往店内取用，没想到人很客气，只替孩子取了餐。老板立即给出3份，还将故事分享上网。被小时候被家暴啊，然后没有家人温暖啊，然后18岁就逃家了，然后到现在这样子，对吧、啊？然后也一路这样创业这样过来。没想到这段经历不仅扎进网友内心，他与歌后二姐江蕙也看见了，把二姐慷慨解囊的代用餐爱心捐款放进红包袋里，也写上自个的感谢之情。这5位数的大红包成为救济弱势家庭的一笔力量。德高望重的，然后还能够帮助一些有需要帮助的人，就直接给你一顿热腾腾的饭，就比就是冰冷冷的现金好。无论是艺人还是平民老百姓，曾经淋过雨，现在有能力了，也想替他人撑伞。将会更低调，由经纪人转述，只是帮助需要帮助的人，没有多做回应。而想发挥爱心，真的不难。如果您看到门口有这个爱心微笑标志，就是代表店家响应供应，有提供代用餐。一个微笑和爱心，无偿提供弱势家庭一顿温饱。善有善报，小餐馆里还会上演更多温馨故事。记者林明晶、魏玲燕台北报道。